他太大一跳了，受惊吓了吗？受惊吓，受惊吓，受惊吓。然后我们十二个人嘛，所以刚好可以分四队。好啊，三四十二，四四十六，对，三个人，三六九十队，嗯啊。然后第四本书呢，我们还有开启一个就是边界说圈呐、啊，嗯，那应该还好，我们十分钟后才说，说五分钟，最后说成五乘五，哇，直接在中间了、哦，对，直接在中间。那我们先，因为我们上次玩这个时间还 OK 啦，我们就先不限高限地，如果之后还卡太久，我们就还甚至还可以限高限地。好，这样子没问题吧？没有，没有。有问题的话可以睡一下。哎呦，差点死了！酱油啊，你各位看起来有问题啊，酱油、啊。你各位，你各位，有酱油很会玩啊，对不对？哪有？更会了。有黑钥匙，黑钥匙就交给酱油了。我还抖，我跟繁星都是拿着物资跳楼的那个。好，来啊，冷静，冷静。好，我们再掉，我们就拿物资跳楼。飞机不对，可是等一下，没玩过的是 Bobo、米菲，还有我。努米玩过吗？努米啊，那至少他们不能都在同一队，好不好？好，好，不然反应太 QQ 了。好，再水一下，再水一下。我没关系啊，已经水了。哦，有分开吗？分了，好像都分喽、嗯。分了，分了。好，酱油，辛苦你了。小鱼，我的屁，这是要面的。来跟他们讲一下吧，讲什么？对啊，讲什么？有重新分队啊，嗯，重新分队、啊。对啊，巧克力局长。哦，哦，哇，他们下去太快了，下去了。哦，我们太快了，他刚刚已经下去了。对啊，我们刚刚就已经下去。走走走，拜拜。哎呦，繁星队，哎呀，不用动，耶耶。哎呦！我被赶上来了。对，我们来导演一下。你再下去吧。我们去那个、啊。我要下去了。没有，刚刚重新分队的啦。哦，对啊。杰克男在卖哦。刚本来说还有没有问题？我说我有问题。为什么我的玉商银行突然多了一个什么六百多块的活期储蓄？那是什么？原来是现实中有问题。对，其实我没印象，我有一笔什么过啊？是有谁偷偷汇钱给你吗？这是汇钱吗？他是在存款借款余额那一栏。借款余额？对啊。嗯。不知道哎、欸。好奇妙、哦，从来没有收过。米菲应该知道怎么玩吧？就靠你了。我第一次玩、欸，可以啦，第一次就上手。对啊，第一次玩这游戏没问题吗？就空岛啊，嗯，来一下。哎、欸，是不是死掉就不会回来了？对，对。好，啊，这没有那个钓竿、嗯，没有钓竿要去沙漠岛。你要干嘛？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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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等一下，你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米菲。你干嘛？干嘛？怎样？我在做卵石造机。哦，我以为要往下挖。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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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要做卵石造机，你干嘛？哎、欸，我剩下木头木棒放里面了。好，然后中间有人要去抢物资吗？我在挖土了。好，有人变成黑曜石喽 ，magic。好好好好好，哎、欸，我们合成烧起来了，哦，太近了是不是？嗯，我先，要移下来吗？我先开始挖鹅卵石，嗯，
然后米菲去抢其他的物资啊，去抢其他，跌到其他岛小岛去抢其他物资。我吗？对啊对啊对啊，我相信你可以的。真的吗？等一下，这样我不会，这没有问题吗？掉下去记得叫一声哈。可是可好，那我去拿泥土好了。箱子里面有，箱子里面有。可以挖。你在干嘛？挖土啊！啊，你木头没砍干净哦。这个 ，OK， 哎、欸，我给你钻铁啊。你看铁要做装备还是怎么样吧？用石镐挖石头就够了。那做铁铲啊。那行。不去抢中间的东西吗？米菲。好啊，它下面为什么会一闪一闪的、啊？什么东西一闪一闪？一闪的。你说你岩浆块吗？不是不是，是下面。那是虚空啊。下面是在闪的、欸。那是虚空跟边界啊。我说它一直在闪。你不要太靠近哦，你会死掉哦。真的吗？你说那个地方会死掉吗？没有，你下去就会死掉了。哈哈。哦哦。没有，现在。手在抖，因为我好冷哦、喔。好冷？对啊。你那边几度啊？二。二还好啊。我不知道为什么会抖哎、欸，我是不是老了啊？我觉得你会不会是没吃东西啊？啊？怎么没吃东西？你有吃东西吗？我有吃啊。哎、欸，我怎么手一直在抖、啊？奇怪，也不会说到太冷啊。你飞东西拿回去回来。又回来了，然后有人已经抢到中间拿东西了。哦，我们要不要射那个在叠的、啊？应该有弓了吧？我把东西都拿过来放、啊。哎、欸，我满了。我们有很多鹅卵石，有弓啊，有弓可以做啊。好，我做，射中间，射中间的。我要变大。我想拿那个去勾它、欸，哎，你要拿什么？拿钓竿啦、啊？可是我没看到钓竿啊，钓竿是在哪一个？自己做啊，自己做啊。哦，自己做、啊。里面有线啊，蜘蛛网用剑砍掉，它就变成线啦、啊。蜘蛛网。好了。快！里面有剑，里面有剑。我没有见，里面有。哦，听人讲话、啊。有木剑啊？我记得有木剑啊。有啊！我是说那个，这个石头不是石头，这个木头可以拿来做一那个吗？木棒吗？可以啊，做啊做啊。木头是拿来给我们做工具用的啊。好，没有，我是怕我用了，对那个、啊，用了只是会被骂而已啊，没关系啊。怎么了？已经做了，来不及了。哎、欸？不要跟我说你不会做哦。等一下，没有这回事。你想做什么？没有。我刚才听到什么？我忘记。你要做什么啊？没有，我就是做钓竿而已。你们为什么要这样？没有啊，你会不会做钓竿？要讲啊。哎、欸，那里怎么淹水了？啊，哪里淹水了？他们对呀、啊，哦，这放水不安全啊。因为你掉下去，至少还可以游泳上来啊。哦。你在干嘛？反正要不要先做无限水源啊？好啊。不行，我不知道为什么手会抖哎、欸，我到底怎么了啊？我全身都在抖哎、欸。你是不是太紧张啊？不是，我是不是快死掉了、啊？等一下，我先。等一下，我等一下，还好吗？没关系吗？我现在用两只，我现在用两只手在握滑鼠。你怎么了？我不知道、啊。克制不了自己的力量。怎么办？
又爆发了。你等一下突然失去意识，就要记得，哎、欸，电话不要先给我们啦。对啊。我想会，哎、欸，嗯，不知道哎、欸。米菲，钓竿给我，钓竿给我，钓竿借我，钓竿借我。啊，跑掉了，可恶！啊，盾牌，盾牌，拿盾牌，拿盾牌，都在你身上。哎、啊啊，我的斧头飞出去了，算了算了算了，我再做一只。哦，我不要斧头给你啊。我再做就好了，鹅卵石很多。哎呀，被遗弃的斧头。你就拿着吧。为什么有盾牌？防身啊，防身啊，防身啊！ Oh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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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等一下，他们箭矢射过来的时候，他有东西可以防啊。我想到机构怎么被推很远。等一下，为什么手会抖成这样？我怕。哎、欸，钓竿不见了。你啊，你不是刚 Q 给我，你钓竿不见了， oh, 你在干嘛？你还好吗？我想到机构，我钓竿嘞。我觉得啊，嗯，杰克那队不是没几个人了吗？对啊，所以要去跟杰克他们玩吗？绿色，哦，我们对面吗？米菲理论上那边箱子应该是被人家开过了啊。你看到有东西叠过去，基本上就是被开过了啦。顶多去拿一点食物回来而已啦。好吧。你说要叠高去吊他们吗？嗯。你们三个在这里。哎、欸，对呢，还会收圈呢。对啊，准备要收圈了。哎、欸，我们物资先拿一拿好了。啊、好，这个拿起来。铁锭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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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做装哦。好，做个胸甲好。然后我等一下就跳下去了。好啊。不要，不要。没问题。活着啊！我要把盾牌回来。啊！干嘛干嘛？怎么了？被射下来了。你下去了，对，哇，少一个，谁那要拍戏？一定杰克，这里还有把风，刚刚正要倒水的，来不及啦。那我决定让我们的岩浆也 magic 掉，没事啊，巧克力这一队也 magic 掉了。OK， 好，我把岩浆堵掉了，大家都不用岩浆可以用。哇，他们叠也太高了，他是比高、哦，比高的啊，到底有没有限高限低啊？对啊，而且他减量罩套装又没有那个地狱疙瘩，地狱疙瘩有那个啊，对啊，有啊，疙瘩方块啊，它是红砖不是吗？是疙瘩方块啊哦，哦，你说那边啊？对对对对对，疙瘩方块可以分解啊、哦？可以啊，哦。啊，不是啊，我们现在也没办法念啊。对啊。嗨。哦。看戏，看戏，看戏。怎么手的姿势点不对啦？太短了，他那个太短了。什么太短了、啊？那个。那个长长那个。长长的太短了。不是不是，那个叫什么？我都想不起来。我刚才在讲那个。我怀疑你是想开车哦。没有、欸、我们的水桶是在繁星那边。嘿、hey. 哦好，我刚拿了一个水桶。那你要不要捞捞个水？有，我捞啦，你要吗？哦、我捞啦，好好好，给你给你。没有没有没有，捞水主要的目的是要让这周围比较安全一点。好，波波掰了。哦，哎，他们去打架，他们都在打架了。嗯。哎、欸，怎么突然一个掉下去了？有人踩空，有人直接滑下去了。小雨踩空啊，直接下气了。我是觉得这一场的攻其实真的还好，所以刚想做钓竿啊，来不及。哦。超恶心！叠这么高，那叠太高了，反而够不到。对啊，因为上次玩的时候就说，这个只要往上叠高的人就赢了、啊。嗯。
这样子，这样子，这吊钢不够长啊。哦，疙瘩不能反合成哦。哈？啊，有人下去了。哪一个？酱油，你总下去了。哇，这样上去根本没办法弄他们啦。对啊，这要怎么弄？我都捞不到水了，是不是捞不到水了？是捞不到水了？啊，捞不到了，算了。不然就是不能缩到中间去啊。嗯，要有一就随机缩圈。这上面的这样子，哦，有人飞起来了，哇，下去了，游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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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，游上来，游上来啊！他们水没有收掉，还是我们要趁乱，趁他们第三个也出去的时候再打他们。他现在叠在上面那个，因为你小心，因为你小心后面那个人在看你哦。怕不怕？不怕。西瓜。这怎么过去啊？帮我看一下头上，不知道哈基在干嘛了。我帮你看。啊，哎，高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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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小心！没有，教你，你再叠个两格高的，然后挡屋顶，当屋顶用。可是我们鹅卵石没有那么多。哦，好吧。这个也没那么多啊！我十个给你，十个给你。那个，好，他现在就只能到这一段而已了，转角那一块而已。钓竿够不到，够不到，就能到这边了。嗯。啊！他们互相打架，下面在打架，两个人掉下去了。哦。哎、欸，别！干得好，干得好！云渊，加油，加油！哎，云渊，你不用怕，那个钓竿够不到正下方。OK， 快过了，快过了。米菲，赶快，米菲，赶快，不要吸。因为赶，米菲，赶快。对对对对对，贴着就好，贴着就好。因为他们是不是要上来了？谁要上来？真的有一个人掉下去、欸。没有啊。哦，我被吃下去。哎、欸、啊，旁边有水流。啊！哎呀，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！没够到，没够到，没够到，没够到。我够到了，好，没事。不是，我没有东西怎么办？我东西都给他垫了。你在你的头上垫一个方块就好。哦，好，不过我方块都给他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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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他，把他打下去，米菲打，碎啦，米菲六六六，打带掉一个，带掉一个吗？对，带了一个，把短绳带下来了，哈哈哈哈，哎呦，有没有勾上去？赶快把人家打下来，那个措手不及。哎、欸，可以，我们就这个战术，他敢勾我们就打他。嗯，音乐加油，快笑死！有我上来了，我上来了，杰克在你，杰瑞在你后面哦。你被夹了，你被夹了！啊！啊！哇！对，你被夹了。没事。边界来了，边界来了，有事的是这个。嗯。这个我要怎么过去边界？哎哎，杰克，杰克，杰克啊！哎呦！我的边界，边界，痛啊！不行了！哎，没事，我没事了。活下来了、欸，哇！你这水流不会收嘞、欸。杰克要打你！啊！哎，你还没死、欸？我还没死，我又活下来了。好强！只是他一直卡在那里，感觉在下面守。把他击飞呢？没有稿子，他们只能空拳打鹅卵石。我的天！我假了，我假了！为什么？我又活下来，干嘛啦？哇！真的不行了，过不到了，尽力了。徒手敲鹅卵石啊！好惨，没有稿子。
哦，要被勾到了，要被勾到了。没关系啊，我觉得它钓竿耐久度快没了。对啊，而且它这样一直上去是好的，因为它一直站在中间，其实不太容易被钓到。嗯。红石它是啥？红石砖是？问号？不知道它干嘛？叠吗？还是怕掉下去？它还要射、哦？它叠歪的、欸。他怕掉下去啊！摔死了！摔死了！摔死了！我下来，下来，下来了！哦，要迎战了吗？杰克卡在底下吗？他在下面也太久了吧？他下面死不了啊！是啊，还有个杰克在底下。狗现在巧克力在找，嗯，杰克呢？怎么不见了？他刚照在底下啦，他应该不下去。哇、哦！看到了，干嘛浪费箭矢啊？哦，杰克没盾吗？有啊，有啊，他有盾啊。杰克就死不了啊，除非他下去啊。嗯，因为没有水可以堵啊。对啊。嗯。有上不了，有射到哎、欸，对啊，还是杰克没有举，杰克没举盾吗？我被吊上去了，躲起来，他在玩高空弹跳，上去，又回血了，够到了，咻，我上去了，被砍了一下又下来，嗯，我在尝试要往右边一点勾。啊、中了，没勾到。哎呦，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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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好像在夹娃娃、哦。又来了，没有，没勾到。哎、欸，没有。哎、欸，其实杰克潜到水里面就不会被勾到啦。对啊。嗯。而且他钓竿也有耐久度。我觉得杰克的拇指快坏掉了。嗯。很害怕，一直按。你的拇指很酸哦。爆了！嗯？钓竿爆了！钓竿爆了！钓竿爆了！哇！这样他只能下去了哎。对啊。嗯。杰克上不来，他只能下去了、啊。对啊。嗯，他在找方法下去。下去就是堵住了，有可能被打到虚空。对啊，嗯，又有金苹果，哇哦！然后又第二根啊，怎么还有？快、啊、下去了！哎、欸，他就打起来了。哎、欸，哦，下去了吗？没有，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它是激战哎、欸。哦，这是1.8的战争。欸哇，下去了，资讯过了，直接掉出去了，掉出去了，啪！第一主播，谢谢。谢谢，也有礼貌。观察者是木木萧。好恐怖、喔！太夸张了，你拇指很酸哦、喔。我应该有想到可以贴着边界就不会被打飞。嗯，对。哎、欸，而且因为刚刚主要是想说他那个水应该没了，所以在上面很悠闲。结果没有水，在边界外另外一条的水。不然先把你，因为最后没见死了，应该先把你射残就直接跳下去了。嗯。对啊，回到血的。我刚刚是用两只手在握滑鼠哎、欸，两只手，繁星怎么掉下去？我刚手狂抖，不知道怎么办，我就用两只手在握着滑鼠。哦，跟我一样，先拍会飞进去。我钓米飞掉太高，直接把它钓上来。对啊，好有啊，看到。
那米菲市场应该会再低一点吗？我直接把它掉到我们最上面平台。对啊，我就说直接爆炸。米菲打，米菲打，米菲打，神助攻，就一换一了。对啊，那个霸气了，鱼比较大这种感觉。哦。然后我们等一下可以限高限地，限高，而且我们一开始就变黑曜石了、欸。我们后来变啊，黑曜石的人。我跟你们讲啦，我们这边大概慢你们五秒吧。我慢五秒而已啊，太厉害了吧！哎、欸，杰瑞杰克，我真的很包谦，我不是，居然是 Bobo 去做的、啊。对啊，因为我很有自信，然后说，来我来放，然后一放就爆炸 ，bang。波波你好棒啊！最棒！你怎么把我吊起来？我刚以为我要可以从你下面进攻了。我最喜欢哎、欸，我刚刚想说要去你们那里放床，就放完床来不及给右键，我自己摔下去。我们想说我们有自高权，就比较free，想说这样去溜一波。结果点就我刚好我放完。我那个顺过去以后，我直接摔下去。对，我想说，我顺过去，我是远方看到一个中继珍珠，来了，然后就过去啪，你小心。我跟你讲，你根本不用打我，我自己就下去了。直接坐到床边掉下去，太紧张了。有 play 到，有 play 到，很秀很秀。秀就秀，另类的秀。我带着我们的资源全部掉下去，什么都没了。那这一场有限高限地哦。好，87-107啊，87，中间的那个木桶是90，所以就差不多到中间的。哦。然后就15分钟说完的时候就限高限地。好，这样，那就现在都随机喽。好，可以喽。我们真的好慢啊！哇，我们都是动物头像哎。黑曜石啊！哇，黑曜石！完了，哎，救命啊！你救命个屁！我跟你们讲，巧克力表示岩浆桶不要去动。不要讲，你跟我下去走走走走。哎呦！下去吧，我们是动物好朋友哎、欸。下去吧，啊、我们是动物好朋友。哎、欸，繁星，嘿、hey ，你的伺服这个伺服器可不可以调动一下下？伺服器，因为我不知道什么，我听还是大家很容易那个超神秘的。对啊，环游世界一下。好，对啊，可以帮我一下吗？好，看一下会不会好一点。救团团。嗯。你最近感觉很容易卡、欸，没有，我应该是说跟如果只要在繁星的 DC 就会这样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哦，真的吗？对，就是在 Amigo 那边的就稍微好一点，但是也没有到很好。还是会卡。昨天是去美国吗？对，昨天后来去美国。哪一个的 U E A S T 的吗？还是我其实昨天不是我环游的，我不知道。昨天是。哎、哦、呀，开数了！喂，开数了！喂，好了吗？喂，啊，给你们弄，我不会弄，会不会？我会砍树啊！看好，我来。啊，巧克力怎么一开始就掉到外面了？啊、欸？啊？估计哎、欸，有同队伤害 ？Why？ 没有吧？他是被队友打出去了。哎、欸，要几个泥土才能叠到沙岛啊？30几个，这么多？对，30哇，30个哦，先铺保底30，哦，保底三十，沙岛这么远哦，那我先做一个稿子片，好，嗯，其实你做，你给我木棒就好了啦，哎、欸、哎、欸、啊，我丢了，它怎么不见了？哦，在我身上，哎、欸 okay 啊，你做那个铁铲，铁铲，我叠了，好，啊，白痴，哦，怎么了？我叠歪了一格，嗯，没关系，还好。你先叠啊，我帮我看一下他们哈基他们有没有在跟着那个，跟着叠在对面的，还好他们还没。啊、哦，我拿走了啊，拿走了。另外一边的沙漠也可以拿哦，因为那另外都是少一个人的。好，跟酱油那个物资都放在箱子里面。好啊，我泥土给你，可能好。回头你。Give me。加，等一下啊、哦！啊、哦，好怕掉下去啊、哦！哎、欸，我刚刚真的手抖到不行哎、欸，吓死我了。
好可怕。那小雨顺便帮我看一下酱油汉堡。看一下他们也在叠了。叠了叠了，他在你屁股后面，他拿到了，他拿到了。来不及。来不及，那我们只好把他们杀了。去打他！把他们杀，把他们杀了。我来了，我来了，我来了！哇，赢了吗？赢了吗？